姐妹们，好长时间不吃我们的家乡特产美食了，我今天专门买了块肉，泡点粉条，做一个我们家乡特产肉焖子。上次做还是去年头过年的时候用来接待亲戚的，我觉得我妈肯定也想吃了，今天做一点。再准备点姜末，东西都准备好了，开始做肉焖子。香料撒个料油，香料炸香了，捞出来不要。葱姜放进去，肉馅放进去，放点生抽，老抽上个色，放点蚝油，松茸调味料来点，13香，放点盐，倒上热水，粉条也泡好了，放进去。行了，都弄好了，让它炖着吧，让粉条吸收了汤汁。我去调个芡糊，半斤粉条用4两红薯芡粉就够了，用凉水和成这种酸奶状，一会儿留着用。芡粉水倒进去，都搅匀了，盘子里稍微来点油，抹平一点，一会儿蒸出来好看。一个弄不下了，又弄了一个小碗的，开始上锅蒸焖子去了。盖上盖让它蒸着吧，中小火蒸40分钟。妈，我那焖子蒸上了。蒸上了？我给你商量个事儿吧。什么事啊？我借点钱儿。借钱儿？我去拿的，你自己取的。你也不问我干嘛呀？都是正事儿，问嘛问？问不问我得给你取，别跟着我了。我看你小金库放哪了？还是原来的店，你也不是不知道。给，花多少取多少，密码还是原来的密码。你真不问我干嘛？你都不怕我携款外逃了哟？你逃哪呀？你携款的。妈，你那么相信我呀？等到时间了，好香啊，弄出来。哎呀，这个好烫，稍微晾一下，一会儿好脱模。看这焖子蒸的多好 ，Q 弹弹的，有的地方也叫皮渣，你们这叫什么呀？看这焖子蒸的多好，满满都是肉馅，还特别有弹性。我忍不住了，我先尝一口，真好吃，太好吃了！我再调个酱汁儿。妈，快点的，趁热乎尝尝我今儿蒸的焖子怎么样？半天还是你先吃着的呀。一人也快没了，赶回来我再给你续上啊。着高高的天，走了长长的路，忘了回头看。你别光吃，你给我个评价呀！一切尽在不言中，看我行动就知道了。我本来说切一块就够了，看来不够吃，我又切了一块。来，切的有点少了。我想偷偷的丢2块的，丢不下。你打算给谁呀？啊？问你呢？我不告诉你。姐妹们，这2天天气越来越热了，我昨天晚上提前泡点去皮绿豆，今天在家给孩子们做一个细腻又绵软的绿豆糕吃，自己在家做的，给孩子们吃起来也放心。我一会儿再给他们刻一个好看的花型，放锅里先蒸一下。行了，盖上盖，蒸40分钟就蒸熟了，蒸一会儿吧。我准备了点蔓越莓干，切碎它，一会儿留着用。小姑娘爱吃豆沙，给她掺个豆沙馅，一会儿包进去。豆子蒸到1年就碎，就能使了。放绞肉机里打一下，这打得越碎越好。稍微来点牛奶拌一拌，要不然太干了。下一步咱就上锅炒一下去。我这是用了1斤绿豆，放160克黄油。这黄油熬化了，就是好香啊。来80克白糖，蜂蜜来上60克，小火慢慢的炒，这个不能心急，把水分都炒干，这就炒好了。这真的是炒的奶香奶香的。我今天做3种口味，分出3个剂子来，先做个蔓越莓的，这个做个抹茶味的。行了，这都全和好了，咱就开始做绿豆糕了。50克一个剂子，分出来。
轻轻的磕出来。这个蔓越莓味的绿豆糕就做好了，孩子们看见这个颜值，肯定能多吃2个。继续做，再做个抹茶混合口味的，抹茶和原味一共50克，揉到一起。等到岁月把皱纹缝成一朵花，他们挽着手。最后再做个豆沙味的，再给孩子们打个包装，扎个小花，情绪价值也得给他们拉满了。姐妹们，咱先切开一个看一看，看看做的怎么样。你看这里边多细腻。特别细腻绵软，一点不比外边卖的差。姐妹们有时间一定要在家试一试啊，放到冷藏里冰一下，口感更好。孩子们回来了，等着吃了。放学了啊，开心吗？今天开心。今天你妈给你们做有好吃的，你们肯定喜欢。啊，这什么好吃的呀？你问你妈吧。哇，好好看呀！妈妈，这是你买的吗？你猜猜。当然是妈妈做的呗。等了你们半天了，来，赶紧尝尝。你吃个什么味的？吃一个这个。给你呢？吃个这个。行。看你吃的好开心呐。这个蔓越莓的真好吃。是啊。妈妈，我最喜欢吃豆沙了。那我当然知道了，快吃。妈妈，这怎么做？做的这么好看？想知道吗？想知道。等到周末的时候和妈妈在一起做一次，好不好？我教给你们。姐妹们，现在11点半了。今天中午我打算给家人做一个我们经常吃的土豆泥茄子拌饭。哎呀，这个做出来巨下饭，特别好吃。大哥每次能炫2碗米饭呢。我妈吃的也特别香，1粒米也剩不下。茄子不用切，稍微掰一掰就行。行了，上锅蒸一下，上面稍微撒上一层盐。好了，让蒸着吧，蒸熟就行了。做点肉馅放进去，一会儿做出来更香。蒸了25分钟了，也蒸好了。这土豆一插软了就行，这就开始做土豆泥茄子拌饭了。热锅凉油，放肉馅，先炒一下，放点姜和小葱花，放点郫县豆瓣酱，把这红油都炒出来。锅边来一圈料酒，生抽来点，老抽来点，来点松露调味料，再来点胡椒水，这就闻见这香味了。把茄子和土豆放进去。把这个土豆和茄子都给它捏成泥儿，倒上水，小火慢熬，让它5分钟。把米饭倒进去，让它小火再焖上个2分钟。再放点青红辣椒、香菜、小蒜末，都拌匀了，就开始出锅吃饭了。妈，赶紧来，趁热乎炫一大碗。时间不吃这个饭了，俺怪喜欢的呀。香莲，我把银儿给你倒上。我把这吃的香不？香，吃这个真下饭。等会儿再来一碗。之后再来一碗。每次看你饭都特别过瘾。这好长时间不吃，真是太香了。好吃吧？好香。再炫一碗。再炫一碗。我本来去买大白菜叶子，我想给你一包，就是东北大饭包，没买上。但我没想到，下回咱们可以试一试啊。下回我再去好好找找哩。